动杀机，手软，好紧张哦。我觉得线要再对准一点，靠左一点，右一可能提早开，已经滑出去了。我已经在测了，这我直接收。但是我觉得在这第一节拼好不划算，不划算，对，重点是不划算。你扒掉，你扒掉滑一下的秒数，绝对通通都是掉的。那宁愿我，对不对？因为其实蔡老师刚才叫我，你不要拼，你输阵开完就好了。拉力赛是属于耐久赛的一环。干，我手在软。哦。第一次开车开到这么紧张。不会啊，我觉得表现很正常啊，不错啊。就算我表现不好的地方，我觉得你也是有把它补回来，没有什么太大。还有几个，还有几个。最后一节就看这一次的成绩了。对，但是如果拉到调整战略，对啊，调整战略。如果这次拉到第一，我们下一节就不用这样尬了。而且老实讲，就这一节的速度就很舒服，也不太会有紧张感。而且我觉得对我来说，路况都比我想象中的再好一些。